为了强化北门区的灾害防救实力，并且增强防疫医疗量能，北门区公所甲诊所社区关怀照顾协会等召机构民间单位签订支援协议，借由公司联手结合民间资源，扩充北门区救灾甲防疫能力，提升灾害紧急的应变能力。台南北门区因为位置较偏远的所在，为着强化紧急避难佮医疗量能，北门区公所伫咧日前佮民间机构签订支援协定，提早预防灾害发生的紧急应变，来保障民众的生命财产安全。咱为着要强化阮北门区的这个紧急避难，啊，佮咱的紧急安置吼，啊，佮咱的医疗的这个量能啦吼，啊，阮着邀请着咱这个北门的这个日照中心吼。啊，个咱的，阮北门的这个社福机构吼，红能家园，啊，个阮北门的这个诊所吼，这个大力诊所吼，三个单位吼，啊，来签订一个支援协定了吼，啊，目的就是讲吼，为着阮这边的这个，我们的长者或者我们的独居的长者，或者是，一些我们需要我们这边来帮忙的一个长辈吼，啊，阮就是哦。这个签订的内容里面有就是说有譬如说我们长者 要去打疫苗，啊，我们的这个机构就会派车，来把长者，再去这个卫生所，来 注射这个疫苗，啊，还有就是说我们要紧急避难的时候，啊，我们的机构来派车，把我们的长者，再去这个避难受用处所，这也是我们这个签订的内容之一啦，因为北门区的高龄长辈佮行动不方便民众有注意防下医疗照护需求，区公所嘛佮诊所签订支援协定，面对疫情灾害发生时，会当第一时间调用民间的资源，投入防疫的救灾工作。阮的这个大力诊所吼，就是讲我们如果有那个我们的里民吼需要这个救助的时候。我们这个大力诊所可以提供最快最及时的一个医疗的一个帮忙，啊，这样子可以让我们北门的一些长者可以得到他应该有的一个最快的一个救助了哈，啊，也强化我们北门区的一个救灾的一个量能。采用迄天，北门区长马上洪仔宣德品来表达感谢，同时嘛强调，采用唔呐结合区公所甲民间救灾量能，更是展现区公所甲民间互助洪仔关系，透过公私协力，强调守护家园。记者周惠国播以北门区彩虹报道。